继续，我要介绍 Excel。Excel 是所有 Office 里面哦，我最喜欢哦。我们在谈到这个 Excel 的部分，我要特别谈一件事情，就是当我们今天看到一个很大的资料表，我们要知道说怎么样去，我想画图，你们会画图，可是要画什么图？我们要分析，我们要分析什么？这都是关键嘛。所以，我首先第一件事情，我希望说你们学会先把这个标题，这个是标题，这个是标题，然后下面这边是记录内容。那标题呢？标题先全部选举起来，选好这些所有的标题，复制，然后接下来拉到最右边，最右边做什么呢？选择性贴上，贴在例如说 Z。这个 Z 二的位置选择性贴上，贴成只要直，然后转置一下，我要贴直的，确定。A，我主要是要让你们去看，或者是我把第二列也复制一下好了，然后一样去做，选择性贴上直。转制好，我主要是要跟你们分享一下，就是说，通常我们拿到一张资料表，我想应该还蛮容易的。可是接下来你可能就会有一个问题，就是说，我们要怎么样去分析资料？然后该分析完毕，我该画什么图？这很重要哦。好，所以这个是标题，这个是那个等于说是。记录。那接下来我建议各位这边要练习打一下这个属性，例如说，请问行 ID 这是第几行的资料的意思嘛？第一行、第二行、第三行，通常我们没有人去做把这些行的 ID 加总起来，没有人去算这些东西，所以呢，它应该是属于文字性质的资料。订单 ID 文字，然后订单日期，日期是不是也是文字？是的，日期是属于文字的。好，文字。OK，那以此类推，请问这些是不是都是文字？所以我全部复制下去，这是不是全部都是文字？什么省啊，那个国家、地区、类别，是不是都是文字？产品名称是不是也是文字？请问销售额是什么？数字。对，我重点是要让你知道一下，数量是数字，折扣也是数字，然后利润当然也是数字。好，那请问一下哦，我们要分析是分析数字还是分析文字？数字为主。举例来说，我们会关心一下我们中山区有多少人口数。人口数，对不对？我们会关心这样子的一个资料。你应该比较不会去关心中山区在经度多少度、纬度多少度嘛？不过经度多少度、纬度多少度，那也是一个数字咯。好，所以我们大致上我们看到我们要分析的内容就是这些数字。举例来说，我们可能想要知道说我们的。因为我准备资料是销售资料，我的产品销售到哪些国家的销售额是多少？我想要知道哪一个季节销货额是多少，或者是哪些城市第一名、第二名、第三名，客户第一名、第二名、第三名都是用销售额来看，或者是说哪些客户我们对他是一个大宗的销售，但是呢？它的利润是负的，那就叫奥客，对不对？我们是不是想要知道这些事？请问这是不是都是因为我们要先知道这些数字？所以数字真的很重要。你能不能从这上面的这些内容分辨出来，这是文字，这是文字，这是文字？当然可以，只有几个比较特殊的，例如说。第一笔记录，第二笔记录，第三笔记录，那个是文字，
可以了解我现在说的意思。然后接下来呢？接下来，我们通常会这样子来做分析，分析什么呢？例如说，像行 ID，我们就可以分析总共有几笔记录，至少我们要知道我们有几笔记录嘛。然后订单 ID 有几笔的订单，订单的日期，哇，那就多了。例如说，我们是不是可以分析各年销货额？可不可以分析各季销售额？还有，可不可以分析各月的销货额？可以吧？就是光是日期搭配销货额，哇，我们就可以分析好多种资料了，甚至还可以比较，哎，今年第一季的销售跟去年第一季的销售，对不对？这都是从日期来去做资料分析。那另外我们，请问一下，这边是不是有客户的名称？我们可不可以排出客户哪一个是我们第一名的客户、第二名的客户、第三名客户？是不是看销售额？所以这边总共几个？这边总共有16，这边有4个。哇，那我们是不是 C16 取一个乘 C4 取一个？我们可以画出16×4，那64张统计图表，我们可以做64项分析。我们请问，可不可以分析出来哪些国家、哪些客户他的销售？哇，那这边是不是变成 C16 取2乘 C4 取一？可以理解我现在说的意思吗？我们可以分析太多东西了，但是你要知道我们主要要分析什么？举例来说好了，假设我们现在是不是会看到销售额跟利润？你觉得，假设我今天要做一个报表给老板看，你觉得老板最关心的是销售额还是利润？利润，那你就应该先做利润。我们今天千万不要从头到尾每一张报表都做分析，而应该是有目的的分析。有目的的分析，好，再来一次什么？例如说，假设我们今天想要去给，我想啦，我想你的老板可能会想要去看什么筛检啊，这个月有多少人去做，例如说乳癌的筛检，那跟去年同期有没有增加或减少之类的，好，那你就应该做这样子的报表去给他看。可以理解我的意思。好，那接下来我们现在就来，我就想要知道说，那哪一个城市的利润最高？或者是我有很多很多的产品，对不对？类别，我有类别子类别，我到底哪一个类别啊的那个利润获利最高？对吧？类似这些，我想这都是老板会想要关心，所以我们先做这些报表，那就没错了。好，那接下来，我觉得知道怎么做分析，这很重要哦，很重要。